又做了同样的我等都可高枕无忧了。看北荣还敢再来吗？我亮川也不敢呐，肯定不敢。来，给我们顾将军上酒。顾将军，顾将军，顾将军，向上我等啊。杀人了！大胆顾云深，你消失了！是，这邪祟都入宫了。邪祟如今都敢混入宫宴之上，国师大人，我看您是不是该辞官颐养天年了？既然邪祟已经被斩杀，我们就继续吧。来，爱卿，坐坐坐。今日的歌舞可是国师的小公子特意准备的。微臣听多了金戈铁马的厮杀声，实在是听不惯这种。你给我带这个做什么？这个呀，是相思红豆，有情人带了便能终成眷属。那以后这个红豆手串就是我们的姻缘线。我要嫁的人呢，必须要有权有势，高高在上，就靠你这么大张正宫，我得等到什么时候？我与你锦瑟姑娘，这边请。你干什么？顾将军，陛下还等着。滚！哎，顾云深，五年了，我每每午夜噩梦都是你抛弃我时不屑一顾的样子。你知道这五年我是怎么过来的？现如今你居然敢再次出现在我面前！顾云深，这么大庭广众，你拉拉扯扯的不好吧？从前再多人在场，你与我卿卿我我，从不在乎他人眼光。如今你倒是扭捏起来，我偏不放。你能奈我何？娘子，顾将军，我方才便是想告诉你，我已经嫁人了。顾将军这样和一个有夫之妇拉拉扯扯的，不好吧？你，锦瑟，我功成名就后，
苦苦追寻你五年，你却已成为人妻。小明，站住！拦住他！娘，小明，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终极与争执，相思如何启齿，情一次竟若人痴，只怕你心无的太迟，冷漠年华已逝，一向深知情难自持，问及心头憾事，附上你的名字，刻在我心深处最痛的位置，立下的誓，何惧与时间对峙，哪怕明日命运将至就消失，魂魄也偏爱到极致，看见玫瑰的花枝，我双手仍为你合十，一眼立下的誓，骄傲的不可一世，倘若我们没有来世也恩赐，就像爱到偏执，就梦里到迷失，你是我前世今世笑一句是有几时。我送你回家。钟情与争执，相思如何启齿，情一次竟若人痴，只怕你心无的太迟，冷漠年华已逝，一向深知情难自持，问及心头憾事，奉上你的名字，刻在我心深处最痛的位置，一眼立下的誓，何惧与时间对峙，哪怕明日命运将至就消失，魂魄也偏爱到极致，燃尽玫瑰的花枝，我双手仍为你合十，骄傲的不可一世，倘若我们没有来世也恩赐，就像爱到偏执，就梦里到迷失，你是我今世今世相依今世又今世。哪怕明日命运将至就消失，魂魄也偏爱到极致，燃尽玫瑰的花枝。